在重庆有一个特殊的跑团，跑团的成员都是视障人士。跑道上一根陪跑绳让他们和志愿者手牵手，一起训练，一起参赛，一起奔向远方。往里面走点，往里面走点，把跑道露出来。2015年跑北京马拉松，就在赛道上面就碰见了一个盲人，然后一块陪着这个盲人跑完了42公里，然后更多的知道了盲人的自己的生，盲人的生活，盲人的内心的世界。看跑者并不是说要让你们跑马拉松，这几年看跑者是以运动的方式让大家走出来，融入社会，都想。其实黑暗跑团它是个全国性的公益组织，然后黑暗跑团重庆站是2022年10月底正式成立的。目前重庆站的盲人有200多位，志愿者有40多位，想让更多的重庆盲人走出重庆，享受运动带来的快乐，带他们走入更大的世界，让更大的世界看见重庆盲人的光彩。他们能实现梦想的机会不多，一旦他发现自己能实现的梦想，他体内的能量会全部迸发出来。我是从2023年5月份开始进入黑暗跑团的，第一次去跑的时候，心里还是很紧张。当志愿者，拉着陪跑绳跟我并肩一块跑的时候，感觉越来安全感越来越足。3月9号，也用了5小时27分。完成了人生中的第一个马拉松。所有盲人士都有陪跑绳了，有陪跑绳的举手。有了。坚定今天的任务，邱姐姐，10公里测试。通过接触黑暗跑团进行跑步锻炼，不仅是让我的身体变得更健康，我的身心更加愉悦。他们平时这种从没参加过跑步的人，然后从一直到现在能参加全马比赛什么的，就我就被他们这种精神就感染了。主要是姐姐的精神感动了我们，看着他们完全的完赛，我也很开心，他也更开心了。这一年当中收获了不少，我得到了身体健康，我也开心快乐了，认识了很多的新朋友，还有就是我觉得跟社会不脱轨了，能接触到更多的朋友了。跑步让我非常的快乐，我会一直跑下去。目前黑暗跑团重庆站已举办30余期活动，跑团成员先后参加了永川马拉松、重庆马拉松、上海马拉松等多个赛事。其实更多的时候是个双向的成就，然后看见这些盲人一天天的成长，然后开始跑5公里、跑10公里、跑半程马拉松、全程马拉松，就看着他们一块来成长，我们自己也在成长，然后我就觉得很开心，也是双向成就的一个过程。